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我还咳嗽。啊，现在看到那个浪啊，海浪啊，翻滚了，翻滚的很厉害啊，反正海浪翻滚的很厉害。如果只盯着那个海浪看的话，好像没看到明台了。如果往上看的话，看来有庞然大物就在空中啊，有庞然大物在空中啊，往下压。这压的意思是在飞行的过程中产生那个压力，产生的压力在和重力在往下压呀，往下压，这个压下来很大的力量往下下来压下来，压下来你说原来空中有东西往下压呀，原来空中有东西往下压呀。对，原来空中往下压呀。原来空中有东西往下压。既有很大的压力，也有很大的重力。有很大的压力，也有很大的重力。原来是智能飞行物靠近离海面不远的地方在空中飞行是智能飞行物，在靠近海面不远的地方在空中飞行。在飞行飞行之前看到也是那个也是在飞行，只是可能应该高点，现在低了点确实是看到在海上飞海上飞的时候浪很大，水也往下压，是那个海上的动的状况变化很剧烈是这么一回事，压力变化很剧烈就水面的变化很剧烈然后在网上看的话是智能飞行物同那个前面看起来差不多水面上光看水面只是距离看不见东西，要往天上看的时候发现原来在头顶上是这么一回事是智能飞行物飞行的时候产生压力重力压过来引起的好，那先这样